的事情，占领立法院，但最后现在失控了，连行政院都沦陷了。那一开始发起占领立法院的学生领袖林非凡，他又是怎么说的？带您来听听看。对于我们这次有部分的黑岛新的伙伴以及各校社团的成员，自发性的去发起这个占领行政院的行动，我必须要再次强调，占领本身其实就是一种非暴力抗争的形式之一。那我相信在国会议场里面的所有伙伴，大家都会感觉到非常难过。我尊重他们在行政院占领行政院的这个决定，我想在场所有议场内的朋友们也都同样的尊重所有的伙伴们自发性发起的行动。但是我们必须再一次重申，我们都不希望有同学受伤，有任何人受伤，我们只希望所有参与这场抗争的朋友，参与这场运动的朋友，都能够秉持和平非暴力的抗争原则。所以我们在这里要再一次向马总统喊话，向嘉义院长喊话，希望他们立即停止对同学们的镇压，希望他们立即停止以国家暴力的手段，用警察暴力的方式去殴打伤害我们这些青年朋友。在行政院的每一个年轻人都跟我们每一位伙伴一样，有着同样的诉求理念，怀抱对台湾这块土地热切的期待，热切的爱。我们希望这个国家的暴力体制不应该再继续强压在这些同学们身上。我们再一次呼吁马总统立刻撤出政暴部队，停止以国家暴力对待这些同学，停止国家暴力。学生领袖林非凡，他是带领着一场里头占领这一场的学生一起来喊话，就是呢痛斥国家暴力，而且要求呢总统马英九还有行政院长江宜桦将警力撤出行政院，不要用镇压暴力的方式来对待学生。而今天晚上呢会有这攻入行政院的行动主要的关键人物是这个叫做魏阳的学生，是他号召群众在晚上夜闯行政院，而且呢他还在脸书留言表达决心，他自称呢是台湾文学前辈小说家跟社会运动家杨奎的外曾孙，也是黑色岛国青年阵线的成员，目前就读清华大学社会学研究所。而他在脸书上留言的内容是：很抱歉，我知道这样动员很不负责，但请愿意的朋友来行政院声援，多一个人来就必须逼警方多派三个人清场。之所以占领行政院，除了立法院伙伴帮他们纾解压力，更是让马政府看见人民的决心。带您来看看魏阳的说法。如果现场有国际媒体也请进入台湾民主化的争论课，我们希望台湾的经验可以像以前一样，给世界大一点大的吧。让今天这台地球，让台湾的民主声望成为世界的典范，大家说好不好？好，好不好？好，谢谢大家。好，
们再把时间呢回推回星期天晚上哦，为什么会让学生群情激愤，然后攻破了行政院呢？主要就是因为今天早上马总统召开中外记者会，表示呢这个服贸协议的重要性，而且呢还有重申学生占领立法院的不适当，也因此呢这样的说法让很多学生不能接受。上千名反服贸的学生呢就在星期天的晚上闯进了行政院，而且他们一边呢是攀上了铝梯，架上了二楼打破窗户，另外呢是高喊着占领行政院，然后呢就透过各种方式哦跳进了行政院里头，甚至一度还想直闯行政院长的办公室，一度和警方发生了激烈的冲突，现场几乎是完全失控，过程中还有许多人受伤。带您来回顾一下在星期天晚上的这一刻。千名学生在晚间冲进行政院，场面火爆失控。大批学生摸黑从底下不停探头，企图钻过去。还有学生翻墙，甚至徒手搬开巨马，爬到巨马上宣誓占领议会龙后。成功扳倒巨马，引来现场一片欢呼。推倒巨马来，这里有人，来推倒巨马，来推倒巨马。棉被、地垫通通铺上去，和警方爆发激烈冲突。你们违宪，我们就不违法。警察违宪，我们就不违法。警察违宪，拆啊拆啊拆啊！来，小心后面，后面。却发生有学生误触电缆昏倒，还有警员受伤。而警方趁乱想要拍下学生的行为，也立刻被强力阻挡。反服贸学生团体在晚上七点半兵分四路转攻行政院，没几分钟立刻让行政院院区沦陷。学生架起长梯，从二楼砸破玻璃窗，企图爬进办公室里。这时电力瞬间被切断。警察处，院长办公室遭到攻陷，文件遭到翻箱倒柜，行政院办公室玻璃遭到击破。突如其来的攻占行动，反服贸活动升级，冲突继续扩大。三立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要呼吁不管您是在现场的这些学生哦，还是民众，真的要冷静一下。而其实呢现在警方已经进驻到行政院的二楼了，等于说呢在行政院二楼以上都是被警方给控制的。而在刚刚民进党主席苏贞昌还有前主席蔡英文也都来到现场，请我们的记者陈